各位弟兄姐妹、各位亲友，大家平安。平安。今天我们聚在这里，要来送陈鸿章弟兄人生的最后一程。他在上个礼拜五安息在主的怀中。虽然我们不舍，但是我们知道他去了哪里。他去到了一个更美、更好的家乡。我们今天聚在这里，是为了向他暂时的道别，暂时的道别。也就是说，我们相信有一天我们能够在天上再相见，因为他是上帝的儿女，他是基督徒，他已经接受了耶稣做他的救主。所以刚才在里面入殓礼拜的时候，我们读了几段经文，让我们看见在耶稣基督里，上帝给我们许多的盼望，许多的福气。其中有一项就是，将来有一天你离开这个世界的时候，你知道你去了哪里。更让我们知道，将来有一天我们的生命结束的时候，我们的灵魂会去到哪里。每一次来到殡仪馆，来到这种场，就让我们看见一个永远不变的真理，就是人有一天都会死，不管什么时候，早死晚死，有一天每个人都要面临死亡。那今天这个会场很特别的是，这是我们教会第一次在这新的大楼举行的告别式，因为这刚盖好没多久。对我个人来讲也很奇妙的就是，今天我们在这里为陈伯伯举办告别式，隔壁第5厅也在办告别式。隔壁那一厅是我的长辈，是我的亲戚，我的高金伯也在今天要办告别式。所以在到这里，我们看见人的生命有一天就会像陈伯伯或者像其他的人一样，气息一断就会离开这个世界。所以每次在告别式的场合，也都求主帮助我们，让我们知道我们的生命不是掌握在自己的手里，我们的生命能够活多长，也不是我们自己能够决定。但是我们所能够做的，就是在我们生命还活着的时候，我们能够像陈鸿章弟兄一样，选择接受耶稣做他的救主。将来有一天，我们跟世人一样，生命气息要结束的时候，你会知道你要到哪里去。陈鸿章弟兄，他现在在耶稣基督的怀中得享安息。将来有一天主再来的时候，他会再复活，所有在耶稣基督里死了的人，我们都会复活在天上相见。所以，我们今天的告别不是永远的分离，而是暂时的别离。所以有人说，基督徒的告别式很像什么？很像一场毕业欢送会。我们的故人他完成了在地上的功课，离开了这里，我们欢送他到另外一个地方去。也很像我们到机场、到车站送别亲人一样。亲人一上车或者一上飞机之后，我们就看不到他了。